小家电的维修保固服务啊，到底要怎么处理呢？像是吹风机、电锅、吸尘器这类的小家电啊，因为不是太大，所以如果你有坏掉的话呢，通常都是要自行送修。那如果你是在保固内啊，送修的时候，只要不是人为因素，都不会跟你说任何的费用。那如果你是过了保固啊，通常他们会跟你收一个检修费，大约会是300左右。师傅啊，通常也都会先跟您做报价，再决定说要不要修理。如果你机器的价值啊低于维修费的话，那师傅可能会建议你报废，不要修比较划算。这边要提醒大家哦，除湿机虽然是属于小家电，但是它在维修保护的服务啊，是属于跟大家电一样，到府可以去帮你做检测维修，不用自己扛去服务站哦。家电的问题，欢迎加入姐妹的家电聊天室，跟我们一起聊家电哦。如果你想要询问家电的优惠价格，也可以加入姐妹的 VIP Line 询问我们哦。